2000多年前的古罗马，不可一世的凯撒大帝，曾经对一种有着精美花纹的丝织品如醉如痴。这些美丽的植物，让帝国无数的贵族都为之目眩神迷。相传，它们产自一个遥远的东方国度——中国。 对于古代欧洲而言，中国无疑是一个神秘的国度。相传，这个神秘国家的居民可以从树叶上采下非常幼细的羊毛，并且用它营造出多彩灿烂的梦一般的空间。在长达几个世纪的时间里，中国人独特的织造工艺。 成为无数西方人趋之若鹜的不解之谜。在东方，这种能吐丝的小虫更是备受民间推崇，人们把它奉为蚕神。相传4000多年前，中国有一位名叫黄帝的部落首领。 他率部众统一了四方，在举行天下会盟的庆功会时，一位美丽的姑娘从天而降，手中捧着一束金色的蚕丝。皇帝命人把蚕丝织成轻软如云的绢绸，这美丽的织物被织成皇帝的王冠和袍服，皇帝最终成为中华民族的始祖神。这就是历史上。 蚕神献丝的故事。中国是蚕丝的故乡，也是丝织刺绣的发源地。根据考古发现，早在距今7000年的河姆渡，距今6000年前的仰韶，距今5000年的良渚。 红山文化等新石器文化遗址中，都发现了织布的原始工具，也发现了麻的织物残片。这说明当时的中国人已经开始了原始的织造生产。在今天的陕西省博物馆中。 收藏有这样一枚汉代的金蚕，制作精美，体态逼真，而且通体鎏金。在以往出土文物中，人们见到的多是玉蚕。这样采用青铜铸造并以鎏金装饰的蚕，在国内还是首次发现。如此精美逼真的金蚕，我们从中可以猜想。 它所产生的汉代蚕桑丝织业一定非常发达。1972年，长沙马王堆汉墓的发掘，让人们领略了中国古代织绣工艺无与伦比的精湛技艺。 考古人员发现，墓主人辛追夫人是一位讲究穿着打扮的贵妇，她的随葬品中一共有100多件丝织品和衣物，丝绸、刺绣、织锦应有尽有，包括各式各样的袍子、衣服、鞋子，还有手套和袜子，所有日常用品都没落下。 有人甚至把它称作古老的时装秀。辛追留下的丝绸织物成为今天的人们研究中国古代织绣的珍贵史料。人们吃惊于2000多年前人类的创造，中国人在丝织业方面的智慧，尤其让世界感到惊讶。所以马王堆呢，就是。
一座地下丝绸宝库啊。从来在中国考古学上头，几十年没有发现过这样完整的、这样大量的衣服。这件素纱单衣以轻薄带孔的纱为原料，整体结构精密细致，透明如同蝉翼，只有48克重。如果去掉领口和袖口的镶边，就只剩下25克重了。据说折叠起来可以装进一个普通的火柴盒子里。而之所以能够达到如此轻薄，完全依赖于蚕丝纤度的匀细。蚕丝纤度轻薄的程度，甚至要超过今天机器工业条件下生产出的高级乔其纱。丝线的纤度仅仅只有现代丝绸的一半。你看这个素纱单衣，不到1两重一件衣服，就说明它这个丝啊又细又匀，非常匀称，质量相当高。所以上海纺织研究院同志他总结了，从这一件衣服就看到汉代啊长沙地区的这个宰桑，桑树啊，宰桑、养蚕、超丝、织绸这一系列的工艺啊，都是水平很高的，所以到现在复制不出来了。南京永靖研究所不是费了很大力气想复制一件，怎么都达不到这1两1件衣服这么重量，到现在还没搞成，总是要超过了。马王堆汉墓出土的纺织品，不仅以数量多、保存好而闻名于世，同时也以工艺精绝而著称。出土的大多数丝织品以染色、印花以及刺绣加以装饰，使织物表面达到纹样繁缛丰富、生动多彩的艺术效果。这是在马王堆1号墓中出土的菱纹信七绣，流云、花卉、茱萸纹以及满布幅面的变形长尾小鸟组成了图案的全部。专家认为，这种变形的长尾小鸟就是燕子，因为燕子是一种定期秋季南迁、春季北归的候鸟，所以当时的人们把这种刺绣纹样称作信七绣。信七绣在马王堆1号墓中出土的绣品中占据了大多数，细密的线条投射出一种瑰丽奇特的梦幻效果，秉承了楚地文化中一贯崇尚神鬼、追求神秘境界的艺术色彩。成云绣整个幅面上以各色丝线刺绣出流云、卷云、如意云、赤云、爪云等形态各异的云纹，线条流转，动感强烈。在这些复杂缭乱的云雾中，还偶尔显露出伸出头部的神兽。神兽一只眼睛爆张，造型颇为奇特。成云绣的名称由来，似乎取的便是神兽成云升腾飞翔的意思。这是长寿绣，它的图案由花蕾、叶瓣以及云纹组成。学者们推测，这些意象应该象征着长寿，所以古人将之命名为长寿绣。也有一些学者认为，这些花蕾、叶瓣应该是一种叫做茱萸的作物。史书记载，
汉代人对茱萸颇为推崇，认为佩戴茱萸可以驱邪避难。马王堆出土的刺绣，按照图案可以分成信旗绣、茱萸绣、长绣绣等等，这里面也有儒家的天人感应这种含义。所以我们说呢，我们中国的刺绣不仅是图案非常精美，它跟每个朝代的人文精神是相结合的。织物上美丽的图案源自于人们对美的不断追求，他们借助针的运行穿刺，在绸、缎、麻革、布帛等底部上用彩色丝、绒、棉线构成了各有含义的花纹、图像或文字。遥远的上古时期，先人就把自然界的日月星辰、动物活动以及日常生活中的作物器具绘在服饰上，形成最初的刺绣图案。这些图案在以后的漫长岁月里一直被人们沿用着。直到几千年后的皇家服饰上，依然保留了很多来自远古的图案。日月星辰代表光辉，山代表稳重，龙代表变化，蛙虫代表文采，火代表热量，粉米代表滋养，枣代表纯净，棕榈代表智勇双全，符代表决断，符代表驱恶存善。织绣已经成为人们表达生活感悟的一种特殊记载方式。然而，由于绣品很难保存，今天的人们只能从残存的古代织绣中寻找前人生活的印记。1982年1月，中国南部的湖北省荆州市，考古工作者在马山镇发掘出一座公元前3世纪左右的战国楚墓。古墓中的发现简直让所有考古学者都欣喜若狂。这里不仅出土了后来闻名世界的越王勾践剑，还完整保存了35件迄今所见世界上时代最早、保存最好的丝织物。这是我们今天能够见到的传世最早的刺绣实物，历经了2000多年的岁月，这一幅幅精美的织绣作品看上去依然针脚整齐，配色清雅，线条流畅，图案中龙游凤舞、猛虎瑞兽都表现得自然生动、活泼有力，充分显示出当时楚国刺绣艺术之成就。楚绣，它在我们中国历史刺绣史上是很重要的一个阶段。一个就是说，它出土的东西比较多，像马山一号出土的那个有20几件，而且那里面的图案以凤为主，这个与我们楚人那个图腾从凤是有很密切的关系的。楚人以为呢，凤是自然至美的一种鸟类，所以他们很崇拜它。而且在构图上面，他把花卉跟龙体、凤体结合在一起，他把现实和幻想结合在一起，这个跟楚文化的热烈浪漫
是有很密切的关系的。我们先看一下这幅图，这是龙虎凤相斗的一部，我们可以看出来这部刺绣上面凤是个主体。所以楚文化的研究者就讲，就是在龙凤虎龙虎斗的那个过程当中，凤是个主要的，这也跟楚人崇凤是有关系的。凤是古人对多种鸟禽和某些游走动物模糊集合而产生的一种神物。长翅膀的鸟禽是凤的主要集合对象，因此凤便登上了百鸟之王的宝座。而龙则是古人对鱼、鳄、蛇、猪、马、牛等动物和云、雷电、虹等自然现象模糊集合而产生的一种神物。爬行动物和哺乳动物是龙的主要集合对象，因此龙常常被称为众兽之君。龙具有习水、好飞、通天、善变、灵异、征锐、召祸、示威等神性。凤具有喜火、向阳、秉德、召锐、崇高、尚洁、示美、愚情等神性。神性的互补和对应使龙和凤走到了一起，一个是众兽之君，一个是百鸟之王，一个变化飞腾而灵异，一个高雅美善而祥瑞，两者之间美好的互助合作关系建立起来，便龙飞凤舞，龙凤呈祥了。中国古代的帝王都自命为真龙天子，认为自己受命于天，驾临人世，统治众生，于是在服饰上大量使用传说中的神兽龙的形象，以示君临天下，唯我独尊。帝王们自称为龙，按照龙凤的对应关系，帝后嫔妃们就开始称凤比凤了，所以龙凤图案慢慢成为皇家服饰上专有的图案了。在古代丝织物中，锦是代表最高技术水平的织物。织锦中最高贵的是南京云锦。因为云锦外观富丽华贵，色彩绚烂如云霞而得名。这种精美的织造技艺，从它诞生之初，似乎就注定它将成为皇家的宠儿。古代帝王们的服饰大部分就是用这种光彩夺目的南京云锦缝制而成的。在传统的云锦图案中，龙纹占有很大的比例。根据御用服饰的规定和宫廷装饰的不同要求，龙纹的姿态有着多种多样的表现形式。正龙、行龙、出海龙、戏珠龙，各种不同姿态的龙纹造型，象征帝王凌驾于众人之上的威严气势。而龙纹周边云海的陪衬，
更是为了彰显出帝王气势的威武磅礴。整个云泥图案归纳起来，首先六个字：夫、禄、寿、喜、财、权。代表皇权的东西嘛，它的龙啊、凤，它就是专用的，别人不能用的东西，啊。而且呢，这个图案里面呢，就是说，有的是寓意的。你像他用这个用桃子，啊，代表寿；用佛手代表福；用石榴代表多子，啊，有如意代表如意。龙作为皇家的象征，在封建社会中一直流传下来。清代这样规定，龙袍只限于皇帝，皇子只能穿龙褂，亲王郡王虽然也用龙纹，但是龙纹图案安排与皇帝的龙袍有着严格的区别。而亲王、郡王以下的贝子等其他贵族，则只能使用蟒纹。蟒外形酷似龙，但是比龙少一爪，一爪之差，身份迥异了。在中国封建社会，美丽华贵的织绣品日益成为标志身份地位的某种象征。根据记载，唐代玄宗年间那位曾经回眸一笑百媚生的美人杨贵妃，可谓集万千宠爱于一身。在当时的宫廷中，仅仅为杨贵妃一人织造锦缎、刺绣衣裙的工人就多达700人。唐代是一个在我们中国历史发展上是一个很强大的国家，那么在字上表现的呢，而且跟唐代跟外面的联系也比较多，就在丝绸之路汉荡就开始了。那么在唐代的刺绣当中，我们可以看出来有佛教文化的影响。我们这里这一幅刺绣就是在丝绸之路上发现的一幅唐代的释迦牟尼束发图里面的一个绝部文殊菩萨。他用的虽然只有一种针法，但是他刺绣的非常精细，这蟒纹它的韵律感都非常强，而且有中亚文化的影响。我们从这幅刺绣当中，我们就可以看出来唐代我们的中亚文化交流的影响在刺绣上的反应。大唐盛世，佛教开始广泛流传，刺绣工艺领域里也越来越多地渗透了这种影响。刺绣被广泛应用于绣佛像和佛经。在当时的南海，也就是今天的广州，还出现了一位奇女子卢梅娘。据说梅娘生下时眉如丝线纤长，所以才有这个名字。梅娘的手艺精巧无比，连皇帝都深为赞许，把卢梅娘称作神姑，要把她留在宫中。但是梅娘不愿意住在宫中，最终被杜隐称为道士。据说后来梅娘得道成仙，羽化归天时香气满室，众弟子将要为他安葬，抬起棺材觉得异常轻巧，大家打开棺盖却只见到一缕丝绣。修道成仙的故事当然只是一个美丽的传说，但是卢梅娘作为一个刺绣高手，在历史记载中确有其人。
唐代是中国封建社会中国力最为强盛的一个朝代，这一点从流传下来的唐代织绣品中也可以充分体现出来。1981年，当考古人员打开陕西法门寺地宫的大门时，发现地面上堆积着无数的丝织品，而在一个白藤箱中发现的已经粘成一堆的丝绸服装更让人们兴奋不已。虽然经过千年岁月的侵蚀，丝织品都已成为褐红色，但从隐约可见的图案和缜密的经纬纹路中，仍能看到中国古代丝绸的华贵与精美。我们过去根本不知道唐代皇家丝绸是什么样的，那么这一次我们发现了那一个箱子，那一个箱子就有780层，揭开就是400米，它一共有几百件衣服，里边有这个惠安皇太后的，甚至于包括武则天的裙子。这是当时发现的武后绣裙，它的主人就是中国历史上独一无二的女皇帝武则天，当时还是高宗的皇后。而这腰绣裙也是迄今为止发现的唯一一件武则天的遗物。为了让大部分已经碳化的丝织品再现华丽风采，在陕西省考古所丝绸保护实验室，来自德国的丝绸保护专家正在努力修复这些1000多年前的丝织品。在显微镜下，我们发现这些蹴金绣中的金线其实是用黄金拉成的，它们平均只有0.1毫米，最细的地方仅有0.06毫米，比头发丝还要细，就是现代的高科技手段也很难达到这样的工艺水平。正是这些镶嵌在织物中的金线阻挡了时光的侵蚀，让我们在1000多年后还能一睹唐代丝绸的真容。久负盛名的中国丝绸通过丝绸之路传送到遥远的欧洲，给西方人带去了美丽、尊贵与荣耀。而中国丝绸工艺发展的鼎盛时期是唐代。织绣作为中国一门特有的工艺，在3000年的封建社会中得到了普及。男耕女织更是成为封建社会百姓生活的一个真实写照，而织绣最终也由最初简单的实用目的，经过无数人的实践尝试，一步步登堂入室，成为一门独立的艺术门类。
2000多年前的古罗马。